我没衣服穿，偷偷进他房间拿被子，又被一顿胖揍。也不看不看，你换吧，谁看你啊 2 hours later. 什么情况？喂，不，这女的走了也不说啊，有毛病啊！土豆，干嘛？你早上走的时候为什么不叫我一下啊？害得我都迟到了。我忘记了。这你都能忘，我真服了你了。这是猪啊，打这么大声音，我还睡不睡觉了？你干嘛呀？你有毛病啊！你打这么响声，我怎么睡觉啊？不是你把脸盆靠我脸上干嘛？去洗脚盆吧。那你别打呼噜了呀。那你不会跟我说一声吗？我不打就是了呀。我忘记了呀。你怎么又关灯啊？给你个单黄派，还有耳塞。不，你不打呼噜不就没那么多事儿了吗？那我忍不住。忍不住。刘小琪，啊，你沐浴露在哪？沐浴露，我那借我，我要洗澡了，借我用一下。不太好吧？不是你借我个沐浴露，你都这么支支吾吾的。你这什么话呀？我借你。行，那你用多少毫升你得还我啊？哎，滚呐！什么态度啊？